和大家紧急插播一条最新新闻啊！因为现在这个推特它又开倒车了，它现在已经把禁止，不好意思，我太激动了，它现在已经禁止你们评论了，你知道吗？它把推特竞评功能上线了，就是像微博一样，底下是博主精选评论，对，就是这种感觉，就是你现在它可以有一种测试功能，只发给一些政治人物，还有一些企业，苹果这样的，就是说，他可以选定某个人来回复他，到时候回复全都是正面的，没有任何负面，因为人家早就商量好了嘛，对不对啊？然后到时候最搞笑的就是这个推行为艺术啊，他妈行为艺术！你看一下 ，reply if they are the bad app， 然后你能 reply 吗 ？Who can reply? Twitter choose to let only people they mention in the original tweet reply， 所以就是有种你就回呀，你回呀，如果有比推特更好的 app， 你回呀。对不起，你被禁止评论，然后就没有人能回这个，人家就是现在推特网民就是已经就已经崩溃了，但是我们中国人是最先发现这个，因为我们中国人对审查的这个对抗的时间比较长啊，我们马上就发现了，怎么不能回复了？然后推特最后一个能回复的推就是这个，然后已经有中国人开始在里面骂了，但是还是有很多人还没有注意到，他们这个言论自由已经被蚕食了，而且这个很奇怪，当这种大公司控制了你网上的言论之后，而不是政府控制，政府的话你还可以说是言论自由，但公司控制你，它就算是私权了，你在它 app 上评论就什么，就是说你这个根本就不是言论自由，公司可以随便迫害你，只是政府不能迫害你罢了，言论自由只保护政府。就是只从政府那保护你，然后他这种就特别恶心，怎么会这样子？他这边还展示了一下怎么用这个mention 功能，然后就是你在你自己的原来的推特上面艾特一下别人。哦不，对不起，你是观看这个频道的用户，你看你是什么人？你是老百姓，你用不到这个功能的，他不会给你这个功能，只会给那些有权有势的人，只会给那些有钱人。你就等着被禁止评论吧。民主又倒退了，我感觉我们现在这个年代就好像是阿提拉的那个年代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这个游戏肯定又会火起来一段时间的，就是像阿提拉那个年代一样，倒车，世界越来越坏，看不到希望，混乱的年代，残酷的年代，真的我情绪有点控制不住了，但是就是这样啊，这就是邪恶的现在这个世道啊。那为什么推特会这么狠呢？推特怎么了呢？因为最近一个中国人到推特那当独立董事了，就是李飞飞。你知道我们中国人最了解中国人了，中国人就是怎么样，就把你禁止评论了，就给你嘴给你闭上。中国人很会让别人闭嘴，你嘴给我闭上。中国人有很多方法闭嘴。那我给你们看一下我频道吧，看看人家是怎么让我闭嘴的。我在那骂人家。Area F2 他怎么骂的？说恶心，我容许你妈这么骂你，但你别侮辱我喜欢的游戏，怎么样？他说这话目的什么？就是让我闭嘴，让我不能骂他喜欢的游戏。人脑子真的他妈有问题啊！这么垃圾的游戏还喜欢得了？我操，死妈的很，妈的逼的！我真他妈应该把他脑袋塞进他妈阴道里面，生出他个杂种！我操他妈的，把他脑袋塞回他妈阴道里面算了！我靠，让他他妈回路重造一下，你说好不好啊？大家说好不好啊？肯定很好，对不对？我是从来不会删我频道下的评论的啊，只要他能发得出来。那个 YouTube 现在也开始有审查了，到底审查什么呢？审查共匪、五毛，还有一些逼的那个尸体的那个学字，那个逼字就发不出来了。这个也是最近刚刚上线的功能，特别倒车，这年头特别倒车，全是倒车，倒得特别快啊，特别秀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大家喜欢记得订阅一下，再见。